纤细阿峰的长腿，高贵冷艳的气质，不管是天然卷翘的睫毛，还是热烈迷人的橙红眼影，一见到它就会被迷得七荤八素。蛇鹫，隼形目蛇鹫属下的大型雾栖猛禽，只生活在非洲草原。除了行军鹰这样威风堂堂的别名，还被称为秘书鸟，原因就是它脑袋后面的数十根冠羽看起来像忙忙碌碌头上别着笔的秘书。不过现在有人说它长得像海拉，平时和发辫一样柔顺的低垂，被激怒和紧张时就会怒发冲冠，高高竖起。高大的体型随便站站就1.2米，这就不得不提它那双秒杀一切比例的长腿。毕竟人家露也是有露的资本，小腿和脚的表面长着厚厚的角质鳞片，保护其不受伤害。当它捕猎时，就会用有力的双腿折腾，踩踏猎物，把它踩死或者控制住后，再用锋利的喙撕碎享用。另一种方法是用灵活的长腿边追逐，左叨一下右叨一下的消耗猎物的体力，要不就抓起来飞到高空中再狠狠摔下。总之，不管是凶狠的毒蛇，还是兔子、老鼠那样的小型动物，都妥妥地成为了蛇鹫的盘中餐。虽然它会飞，但是更喜欢走路，平均一天走个20-30公里不是问题。忍不住让人想问问它，种树吗？走步换能量的那种。蛇鹫能对猎物毫不留情，也能对幼鸟极尽温柔。它是非洲的象征，也是非洲的骄傲。苏丹和南非的国徽、钱币中都可以看到蛇鹫的身影。虽然它12年还被列入了易危物种，但相信在人类日益提高的保护意识和建立自然保护区的作用下，数量可以回升，继续在草原上驰骋吧。